你看，维修到一台手电钻啊，咱们插入电源，看一下它什么问题啊？开关，看，有时候响，有时候不响，这就是开关问题。咱们直接给它换开关，给大家出个教程啊！希望大家给小新点关注啊！首先把这个螺丝全部给它打开啊。开之后，拿个1字螺丝刀把它撬起来。撬出来之后啊，咱们就开始把开关给它拿出来。拿来之后啊，新手一看觉得有很多线，一定要记住啊。先拆电源线，电源线就是一个白色一个黑色，看到吗？这边是电源线，先把它拆下来。拆下来之后啊，现在咱们就把它撬下来，转换器啊，撬下来之后，咱们把这个壳子给它撬开。撬开之后，咱们把这2根线给它取出来，这样取这个线比较安全一点。一拽就能出来，把里面这个弹簧片看到吗？给它撬出来，它就出来了。大家能看到啊，它这个开关啊完全烧掉了啊。近距离观察一下啊，看2个触点都已经糊了啊。所以说，咱们要给它换一个开关，完全。换一个通用型的吧，通用型的它小口的，运用起来也比较方便。就是缺点就是进点灰尘，咱们先试一下装开关这边，可以啊，一点问题没有。现在咱们把这个新开关给它分离掉。分离掉之后啊，咱们按照这个顺序，看见没有啊？这个顺序，取一根装一根，取一根装一根啊，一定要注意啊，不要装反掉啊。好了，主要的位置装好了，装好了之后啊，咱们现在就装这个开关了。开关的话，先是装这个电源线，电源线2个螺丝2根线随便接啊。一定要压紧。好，现在咱们装入钉子线。钉子线大家能看到啊，怎么拆的怎么装啊？先是把这一根装入，装入之后再把这一根，它有2个插口啊，插到最边上这一个记住啊，一定要插结实，不能产生虚结啊。现在咱们把调档器跟开关按到一块儿，现在咱们就开始把它装入了。装入的时候啊，把线路给它铺好啊，不要压着线啊。好了，咱们把线路给它码好。好，
现在咱们装入外壳，打上螺丝。好，现在咱们插入电源，给它试一下。试一下啊！哎，正转没问题啊，掰过来啊。反转也没问题，完全已经修复了啊！大家学会了吗？学会的话给小野点个赞啊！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儿。